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在最新的全球金融稳定状况报告中说，过去6个月出现的各种正面和负面的宏观经济和金融发展态势显示，从总体上看，金融领域的风险有增无减。报告说，信贷市场上持续的金融冒险行为，还有结构性的变化，使得金融稳定的风险从发达经济体转向了新兴市场，从银行转向影子银行，从偿付风险转向了市场流动性风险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货币和资本部门的负责人维纳尔斯说，货币政策收紧一定要与相应的改革连在一起，资本和货币市场的流通程度需要加强，相关的改革措施也必须要落实才行。各界目前广泛认为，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将于今年内提高利率。鉴于美国目前仍然是世界上第一大经济体，人们担心美联储如果提高利率，会给国际金融市场带来更大的震动，并且进一步加快资本从发展中国家撤出的步伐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报告说，国际金融和资本市场的震动对于那些资本不是很流通的国家，尤其是拥有外债的发展中国家，所可能产生的影响将尤为明显。除却资本市场的变换之外，环球范围内的原材料以及其他大宗商品价格的降低，还有美元兑换率的抬高，对很多新兴经济体来说已经构成相当大的挑战了。以上是美国之音的一篇新闻报道。